这是一首很矛盾的歌，三分寂寞配上一分渴求，孤僻的表面只是自我防卫的保护色。欢迎来到今天阿 P 聊音乐，我是音乐说书人阿 P， 带你听听音乐中的故事。今天呢，我们要来聊的是艾怡良的新歌《我这个人》。是否还值得被爱一次？过年的这几周啊，有好几部国片上映了，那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去看哦？那也是去年开始的国片热啊，那阿 P 呢也是养成了看国片的习惯。那这段时间呢，阿 P 最期待的一部呢，就是艾怡良与吴康仁主演的《我没有谈的那场恋爱》，已经在2月10号上映了，那还没去看过的可以去看一下，阿 P 大力推荐哦。他呢也是阿 P 觉得啊，最近啊所有电影歌曲中最贴切的一首电影主题曲啊。那因为阿 P 觉得啊，一首好的电影主题曲啊，能不能深刻的反映出戏里面主人公的性格或是电影的主题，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我这个人呢，正是一首非常成功的主题曲哦。那阿 P 在上周三上映的第一天就是看过了，看过之后呢，是真的是蛮感动的，尤其是电影的后半段啊，蛮多地方呢都能引起我的共鸣哦，觉得自己啊曾经也跟女主角郭青青有很多很相似的点哦。那今天我们这支影片呢，会以乐理的角度来分享一下这部电影的主题曲，会稍微聊一下这部电影的女主角的性格。在投射到这首歌曲的音乐上的呈现哦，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听，跟电影很搭配哦。那今天这支影片呢，不太会有什么剧情的雷哦，只会稍微聊到一些剧中人物的个性，所以可以安心的收看。那影片看之前呢，记得订阅、分享加按赞阿 P 聊音乐，并打开小铃铛提醒，同时订阅阿 P 脸书与 ins 账号，看更多的内容哦。那其实阿 P 在还没有看过电影之前呢，就已经感受到这首歌笔下女主郭青青大概是什么样的个性。那没想到阿 P 的耳朵其实还蛮准的，有点自豪。那我没有谈的那场恋爱的剧情哦，是从脸书封锁名单展开哦。封锁一个人呢，是因为一时的任性哦，还是彻底不愿再得知对方的任何消息哦？那封锁之后呢，就真的可以忘记了吗？女主郭青青呢，一共封锁了两个男人哦，吴康仁与傅孟柏，就是戏里面的南之阳与赵书伟。那这两个影响他一生的男人呢，在封锁两位之后呢，他也封锁住了自己哦。从此呢，郭青青的性格就变得孤僻哦，完全没有社交，成为同事口中的面瘫姐。那P觉得其实这样也蛮好的，少了很多假笑的部分。所以啊，我们可以得到几个重点哦。那郭青青这个人呢，就是孤僻、很矜、很负面哦。那这首歌呢，充分掌握住了这种寂寞的感觉哦。光是前奏啊，就让阿 P 觉得非常非常的心疼哦。前奏的前两句呢，是一个小三度的下行魔镜哦。哆瑞发发拉西瑞瑞，就在这两句中呢，藏了两个三度哦。第一句的瑞发是一个小三度哦，代表的是负面的心情。那第二个降西瑞是一个大三度哦，西瑞代表的是一个正面的心情哦。就一开头呢，你就可以听到一种矛盾哦，怎么办？哈皮就很喜欢这种，就很像内心的 OS 啊，不断的反复的问自己哦，啊，我现在的状态到底是好呢，还是不好呢？时好时坏，自问自答，自言自语，在短短的一段前奏就展现出来。但我们又可以根据两句之间的哆啦下行小三度的关系，可以判断应该是不太好的状态，哭哭。那连续出现的八度下行的发发跟 Ray Ray 哦，也象征着天色越来越暗，只有我一个人的孤独与寂寞。接着前奏的最后两句哦，西瑞咪嗦咪瑞西啦，这是一个对称的旋律，上上上上下下下下，四个音上行，四个音下行，很像翻来覆去的思绪，有没有？在这个夜里无法睡去，翻来覆去，有什么心思啦？那是什么事呢？
接下来进到主歌，我们继续听下去哦。主歌一样是矛盾哦，三句寂寞配一句回忆的渴求，前面三句是寂寞，你懂我不说的都是最重要的，那些经历过的都很值得。前面三句呢是西瑞发啦到手西瑞发，一样是大三小三大三的阴晴不定哦，但是前面三句呢都少了和弦的五音哦，就好像我的内心感觉少了什么一样，是迷失了你还是迷失了自我。所以呢这三句呢听起来比较寂寞，但是到了最后一句都很值得，有没有连续压了两个大三和弦，正面正面咪嗦西法拉哆，是不是很矛盾？前面还在负面的想象之中啊，觉得我跟你根本就是一段孽缘啊，早知道就不要认识你啊什么之类的，但是想一想又觉得跟你在一起过呢还是很值得，所以心情又正面了一点啊。爱情就是这样，好好坏坏反反复复，但是整体的基调还是偏忧伤的，让人感觉他难以亲近，臭脸是吧？你说他孤僻嘛，可是他又透露出了一点渴求哦，他也需要被了解，他也需要被解封哦。好，我们最后呢再来看看副歌就好了。刚刚主歌整体寂寞又带点渴求的感觉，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感受到，那副歌又更确切的、哦、让人感受到郭晴晴的内心世界哦。那第一句歌词哦，我是否还值得再被爱一次呢，我是否还值得被爱一次呢，就非常打中人心啊。这个是所有身处恋爱彷徨中的人最常问的问题，然而音乐上呢我们听到的答案是正面的，他是希望被爱的，所以旋律呢是这么的缠绵悱恻哦。副歌好几句的旋律都有一种甩抛的音型哦，西西西拉西咪，这里hold在一个高音，然后 re mi re do si la， 这边有一个 mi re do si la 向下的甩下去，一个连续的下行，又或是我们可以听到 la si la so fa mi， 这边一圈。Re mi re do si la， 又一圈，整段的副歌呢就好像一段凄美的双人舞，这样转来转去，好不浪漫。所以啊，回到一开始的主题，有时候呢，决定切断一个人的所有关系，其实能说断就断嘛。再怎么铁石心肠的人哦，可能都是装的。这首歌呢，我们可以看到他用了很多的文字，倔强啊，执着啊，只是寂寞惯了等等哦。来掩饰自己的渴望被爱哦，那文字上看起来很冷酷，但是音乐上听起来却很脆弱。套一句导演说的话，阿 P 蛮喜欢的，不如好好分手才能好好再爱。对于过去啊有什么芥蒂啊，如果心中啊还有一点点爱，不妨把它再翻出来好好面对哦。小 S 跟黄子佼都可以世纪大和解了，对吧？二位躺着也中枪，好啦，就客套了，祝大家新的一年都可以幸福美满，桃花不断。那以上呢就是今天我这个人的歌曲分析，都已经听到这里了，记得订阅一下阿 P 聊音乐，并打开小铃铛提醒，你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影片通知哦。那也别忘了脸书与 ins 粉专哦。那我们下次再见，拜。还没看过电影，这边可以不要听哦。那看完电影的最大感想的是，艾伦真的是被歌手耽误的一个演员，对手戏呢都是帝后等级的，完全不输康仁哥还是我们美秀姐。而这首歌真的是写得很不错、哦，尤其是对于女主个性的刻画非常到位。其实啊，阿 P 除了就是阿 P 觉得除了剧里面的郭晴晴是一种很明确的固执。然后吴康仁也是另外一种固执的表现，只是他用嬉皮笑脸的方式来伪装他的固执，他伪装他不愿意面对的事情，这样两种截然不同的固执看得我是非常有共鸣。前半段的很大部分的时间呢都觉得戏里面角色被这种固执的感觉笼罩住了，看别人事情总是觉得比较轻松，有没有？但是当最后啊，郭晴晴决定她要放下那个时候，这个主题曲一出来，哇，那一刻阿 P 真的觉得哇，终于啊，是时候走出来的感觉，真的是小小的感动一下。
你们可以去电影院好好品味一下。那就这样咯，拜拜。